请收看维新世界，维新圣教，安心真经。灵山一会万年灯，四八大愿照光明，黄山老祖庙至圣，加持灌顶见太平。南无无量寿庙至圣黄山老祖。各位维新圣教，甲午千秋双子谢天伦及恭祝阿弥陀佛圣诞祈安消灾化解法会坛上，列祖列宗诸祖灵，十方法界三界万灵，及在座各位堂上列祖列宗所恭祝的诸连位诸圣灵，各位维新贤士法师讲师同修，阿弥陀佛。好，我们继续来跟各位讲解安心真经。安心真经是世界和平的灯塔，也是中华文化道统悠悠岁月七千年，还原祖孙亿万三重千，祖德流芳出圣贤，尤其在风水学和易经的相融合，和宗教融合为一，这是非常不可思议的中华文化道统。所以本维新圣教的法脉是易经与风水学和宗教融合为一，宗教的智慧文字记载在两三千年之前到现在才有，但是三千年以前还有四千年没有宗教的修行的成语术语等等，只有易经一化开天，再化辟地，人力其中，万法生成，先天八卦与后天八卦体用兼备的智慧，我都讲过了。所以文化道统是易经，但是上天老早都安排了，在世间上的任何一个地方都在启示着易经一化开天，再化辟地的大道。那么今天本维新圣教的成就是世界和平灯塔，在台湾维新圣教总本山禅机山显佛寺。若是你懂得易经风水大道的贤者修行者，欢迎你们到仙佛寺来了解禅机山。什么叫做禅机？禅机善障处处禅呐！这里面蕴藏着中华文化道统，一化开天，再化辟地。到现在七千三百
五十一年，我的意志大道的智慧。所以鬼谷先师王禅老祖道家慈航是来会诊中华文化道统以当下在地球上树立一盏灯塔，世界和平灯塔，在台湾发光普照的地球，还有法界天人、法界众等啊，皆得依法而修，皆能回归唯心净土的世界。而各个祖灵三界万灵皆得心开意解，顿悟无生法忍的境界，各自涅槃，各自成就唯心净土，或是自己的自性净土，这都是我们唯心圣教所有贤士同修们共同的天命和本愿啊，祈愿着龙天护法保苍生，化解干戈习战争，一愿人心相疼爱，同祈世界永和平，以为本愿啊。那么本唯心圣教的立基在禅机山仙摩寺这块宝地上，虽然很多石头啊，当时我来买这块地，我们的所有第一届的师兄同修弟子们，师父啊，人家花那么多钱去买平地，你为什么买这个石头的地啊？啊，九头龙空，找不到路走。我说你不要烦恼了，老祖开示，名为仙佛寺嘛。什么叫仙佛寺？披荆斩棘见如来。啊，这几呢怎么写啊？啊，先斩棘见如来啦。啊，披荆斩棘，一棘，啊，你都别多顾啊啦。啊，披荆斩棘见如来的仙佛寺，哦，所以老祖开示，这块宝地，被烧了九桃，躲了九桃就躲了呗。而且这个石头嘞，都很奇怪，啊，每一个石头都有白胎，不是青胎，有白胎。这真气之所成啊，所以我看到这块地就是宝地，我又想到这个刘国轩的祭文，更我增加了信心，绝对决定把这一点建设为啊佛净土的道场。所以仙佛寺里面种了这么多的松树，人家师父啊，你怎么这么多松？对呀、啊，台湾话叫做敬雄嘛，种松叫做敬雄啊，人家拜佛嘞，人家修行都很敬雄啦、啊，就是这个道理嘛。好，好了，我们继续再为各位讲。好，义脉无边坎未然。归守法门紧固守啊，归守，这个叫做
湖龟地方，你们上来那里有个湖龟迎宾，啊，前面有瓜桃、龟头、汉蛇，还有狮象把水口。在双东这里，龟蛇把门紧固守。啊，这右边有个叫古坑龟坑，哎，就很妙哎。那么龟蛇把门紧固守，就是玄天上帝的宝地嘛。玄天，后来这几年我悟了，玄天。好，我们叫悬空哀星，好，悬空哀星的是这个易经风水学，天叫天德，啊，玄天，王禅老祖玄妙真经。所以叫做玄天，老祖后来传了一个天德经，哎呀，就是这样。天德经这里老祖的圣殿大雄宝殿，后面极乐殿，啊，极乐殿就是我们往生净土的地方，啊，所以极乐殿的地理，你那里看了，站在那边，你就会悟到，整个全部的前轮都在这里。哦，所以龟蛇把门紧固守，啊，九七来朝去诸险，普里出来的水。湖里出来的水弯弯曲曲，弯弯曲曲，弯弯曲曲啊，又弯弯曲曲出到台湾海峡，啊，出到草屯那里，又有狮象把水口，山丘别最靠，狮象把水口，龟蛇把门，已经就很大的地理，啊，那边就来了一个。我们这个六号，好，六号从这里下去，啊，这里是乌溪，好，六号公路，这里是加老双、加罗双、加老山，啊，这个，这里有一尊达摩，达摩大佛在这里，这外局，这象鼻、象鼻。以前人叫做象鼻山、象鼻山，这里这达摩大师的那个像的就是象鼻山，这里就是狮子，狮子，啊，金狮朝北斗，这是南，向着北方，金狮朝北斗，啊，这里有个灵骨塔，地理也不错。啊，所以这里外局就是象把水口，然后大局哇不得了，就在我们的高铁啊，这大肚山，这八卦山，好、啊，大肚山的龟，啊，这是水，好、啊，这大肚溪这里。有九条龙会在这里，高铁，高铁三号、二号，不，三号国道和中彰，中彰高铁啊，这全部在这里会，那九龙戏珠，九龙戏珠。所以我在这里说，若是
政府，台中市政府有智慧的话，这里盖一个大体育馆，有戏珠，未来40年，台中市是台湾的经济重镇的中心。原来台湾的经济花在台北，在前宫，这里是坤宫，坤宫，坤宫的水花在现在开始发达，所以台中市的经济这几年来经济发展，就35%的发展率，其他的3-4%而已。所以这个是地理呀，地理之妙。所以龟蛇把门紧固守，九七来讨弃珠前。九七来从埔里的水，九七水。过去有人说，若是到埔里，你赚了钱要拿出来很困难。确实的，到里面很好住，气候温和，没有台风。你看台湾哪一个地方有小姐骑摩托车，一手骑摩托这边打着雨伞下雨哦，风不会吹掉哦，骑着脚踏车拿着雨伞呢？台湾世界只有埔里，所以埔里的小姐都很漂亮嘛。因为水质好啊，这个气候温和。九七水，九七来潮才到前面来。去之前弯弯曲曲的又出去了，水口守得很好。再来，可惜生患雄霸巨啊，可惜这个地理生患过掉了啦。你要找到它是不简单。此地抛荒待时闲啊，这个地方等待贤者。师父不敢说我是贤人，我只能自称贤人英郎啊，是这个贤和这个贤，清闲人啊，这个贤人。此地抛待贤者，在我们易经大学成立之后，玉皇大帝赐给我们叫做贤士，所以来读我们易经大学的是修行，不是一般的修行。大学，大学的大学的大学，都修行的法门，所以为贤士。佛家就是菩萨，道家就真人，金殿郎啊，有修行的叫真人，那我们都称为贤士。同学啊，你平常静默啊，老早正成功的时候啊，就来这里留了这一首诗。此地抛荒待时闲，刚好我们来了，在这里孕育着义脉，无变坎未然。这出了闲事，待时闲，是世界和平的灯塔，就是维新闲事所树立起来的。这是讲风水地理。那么另外老祖的开示是谈个人的修行。举望华山贵尊严，华山就是西方极乐世界，我们回去的地方叫做华山，非常的尊贵又庄严。华山何事隔生烟，那叫生死大河，绿色大川，生死大河就生烟，所以我们从这里要跳到极乐世界的路真的很困难，要修行，
就像一个很深的深渊，不小心都掉到深渊里面去，爬不起来，葬身水中，大河，生死大河之中。啊，这个就是我们《易经》所开示的，就是这个。这世间，这叫华山，这净土，这个大川、百川、生死大河，举望华山贵尊严，一片光明的。你现在从这里，先不是看过去，那边都是光明天。举望华山贵尊严，华山何事隔身呢？啊，隔了这条生死河，从黑暗到光明。你要修行了，你知意用意，你才能跨越这个生死哎。哦，所以啊，这告诉我们的修行灵性，左唱右护藏屏上，我们的左手、右手，左唱右护，苍山与护山，苍就是出的，护就是赚钱的、存钱的，啊，这是观音与四字。那么我们在这边是王禅和观音，王禅是仓，开仓库，开仓库，啊，这不赚钱吗？事业会顺利吗？老祖的智慧啊，又酷，要有观世音菩萨的慈悲心呐、啊，你钱财守得住啊，不然你学了易经，没有观音菩萨的慈悲，没有用才守不住啦。所以要观音菩萨的谦卑，所以观音菩萨好多年前就开示我，大家要作位，不要强出头，头撑了，头吐出来，强出头撑不起，到时候压制是自己压下来了，大大要解围，唔通揪拖头，头拖退未去，到时跌死是家己，所以要看心，要用唯心。哎呀，妙啊！要，啊，你做事业赚的钱，要观世音菩萨的慈悲呢，你钱财守得住，是要修行啊。所以我们不同意我们的弟子们，你们像江湖先生、朋友、武术这些朋友们，你赚了钱拼命花，那都不对啦。哎，好、啊，左上右护藏屏上，南西北港汉，这是左。右左手右手，南西北港会按钱，南西北港，啊，这是我们头是南嘛，乾卦嘛，啊，北港我们的肛门嘛，有没有？就坤嘛，南西北港会按钱，啊，那么四是王府将相地，啊，这个是三字头横起来脚立的，是王府将相地嘛。一脉无变坎未然啦、啊，我们的弯弯曲曲啦，加了这他个未去啦，是不是坎未然？是不是九七来朝去之前，都是在讲我们一个人的修身养性啦，懂吧？听不？一脉无变坎未然，哦，这里八百烟花列两旁，四十王头像上帝，一脉无变坎未然，哦，这个。贵手把门紧固锁，等下甲围嘛，规甲抓嘛，啊，固掉了呀。啊，那么可惜身患穷八字，我们无名啊，那都是千万里啊。此地抛荒待时闲，大家学易经，修行道上可见境，就是唯心圣教的贤士，即是待时闲。阿弥陀佛。Yeah.
见星辰佛，天下。